已是地理森林。该建筑厚重大气，作为仓储场所，能够给人一种安全、信任的感觉。大陆银行仓库建于1925年，是民族资本所创建的银行，与人民银行、京城银行、中南银行合称为四行，增强了整体竞争力。大陆银行仓库是本土储运业与外商相抗衡的见证。